哦、而且你觉着你的前女友会来吗？这个节目是卫视哈，对，全国都能看是吧？啊！而且我们经过采访呢，也知道呢，其实之前呢，有一个女孩子跟你关系还不错。完了，完了！那我真的完全猜不到，跟我关系不错的女孩子。啊，她说了，她说，哎呀，她说我跟萧毅。我们在一起七八年，我们的关系特别好，什么的，完了完了，这哎呀，哎，你媳妇儿知道这事儿吗？不是你媳妇儿这个喜欢吃醋吗？这事儿你说好，你要是说我媳妇儿特别喜，尤其是要生孩子了，你别刺激她，那我们现在让她就回。嗯，不，她还行，因为她知道我。你以前。对，那认识挺多女孩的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行业就经常接触美女，所以她也可能也习惯了。是吧、对，那行没事儿。那你就是你觉得，因为我们这节目是这样的，我们得先跟嘉宾说好。有些人可能会来说啊，我们曾经的有一些，我们来这冰释前嫌的，有冰释前嫌，就是还有冰释前嫌的、啊、对，天哪，就是让放下，就是曾经放下，曾经的承诺是最美的语言。哦，你都会唱这歌了、哎、呦，王老师的歌我必须得会唱啊。真的呀？那你能给我们唱一遍吗？没问题。曾经的承诺是最美的语言，曾经的温柔是最痛的起点，一点一滴想念在不经意之间，时过境迁，只有遥远的思念。曾经的永久是最美的瞬间，曾经的温柔是最痛的爱恋、哦、一遍一遍呼唤，期待与你相见，回头看看曾经心动的笑脸，记忆萧毅，用了一个晚上的时间学会了这首曾经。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曾经，希望无论是什么样的曾经都学会放下。谢谢王老师。曾经的永久是最美的瞬间，曾经的温柔是最痛的爱恋，一遍一遍呼唤，期待与你相见，回头看看曾经心动的笑脸，记忆在思绪里蔓延，在思绪里蔓延，想念像落叶的秋天，浓浓让我醉在心间，点点滴滴，点点滴滴，让我醉在心间。
老师可以啊，你看你一唱这歌吧，跟下一位出来的嘉宾特别合适。曾经，今天呢，我们来了三位嘉宾啊，开玩笑归开玩笑，你估计谁能来呀？你估计有女演员来吗？不，你说完之后，我现在脑子完全是糊涂的，不知道是谁。你估计赵毅会来吗？你认识赵毅吗？我认识赵毅。他说他又带了一个女孩一起来，而且那女孩你们俩都熟。来来来来来。开玩笑啊，来王老师，来来来，这是个什么节目？我也冷，这节目有点来的后悔了，是不是？